哇操，拖更先回来了。不对吧？我没拖更吧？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绿色健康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个曾经轰动米国互联网的疯批怪事。这个故事可以简称为“男友杀了我妈，倒很开心”。屏幕前的这个女孩叫做吉普赛，身高只有1.5米，脸色苍白，骨瘦如柴，戴着眼镜，没头发，没牙齿，没法行走，只能坐在轮椅上。而这是她的母亲迪迪，身材高大，和蔼可亲，总是喜欢穿着鲜艳的衣服。认识她的人都说她十分慷慨友好。吉普赛的开局非常悲惨，出生在一个并不美满的家庭。童年时，父亲因为酗酒吸毒，抛弃了他们母女俩，而吉普赛也被告知患有白血病、癫痫、哮喘和肌肉萎缩等多种疾病，常年需要靠轮椅行走，智力也只有7岁小孩水平。但母亲没有抛弃他，对他不离不弃，甚至持续工作，全职照顾女儿。治病的开销是很大的。当他们一家的情况被报道后，慈善组织对他们伸出援手，给予他们经济和物质上的帮助。如此相依相爱的母女俩也逐渐成为了社区里的名人，受到了社会各界人士的善待和照顾。在公众眼里，她就是一位充满了母爱、坚韧而温柔的伟大母亲。但谁也不会想到，这样一个从悲剧中重生的家庭会成为新闻里犯罪专题的头条。2015年6月的一天，吉普赛母亲的 Facebook 账户发了一条动态，那个婊子已经死了。关注他们的邻居和朋友看到后都感觉一脸懵逼，他们怀疑这是被盗号了，也有人说应该报警。就在他们对此争论不休时，母亲的账户进行了回应：我他喵的砍死了那只肥猪，强奸了他可爱无辜的女儿。他的尖叫声太他妈大声了，嘿嘿嘿嘿嘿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？人们开始担心起来，选择了报警。很快，一些熟人邻居赶到了吉普赛的家一探究竟，但是房门紧锁，敲门也没人回应。与此同时，警方也赶了过来，他们破门而入。他的女儿吉普赛也不在现场，但他的轮椅却还在。人们开始认为他被绑架了，又或者已经在外面遇害了。警方紧急展开调查，到底是哪个 son of a bitch 杀的人？那么这句话是谁说的呢？其实是吉普赛，的男友。吉普赛又去哪里了呢？她跟男友快乐的待在一起。What the fuck？ 我相信你们对此肯定是满脸问号。是的，关注此案件的全美民众对此也是满脸问号。很多人都认为这是一起叛逆女儿、残忍弑母的故事。但是觉得妈的，当这个家庭不为人知的黑暗秘密被解开后，那些关注该家庭的人们才发现，原来自己被骗了。前面说过，吉普赛和母亲一直受到慈善组织的帮助。2005年，在一场飓风袭击过后，他们失去了原本的家，于是慈善组织为他们搭建了一座粉红色的房子，里面还专门为吉普赛设计了轮椅坡道和按摩浴缸。2008年，母女2人搬进了这个新家，开启了新生活。为了让他们过得更幸福，许多机构给他们提供慈善捐款，还能免费享受航班、免费住酒店、免费前往迪士尼游玩等等，生活可谓是过得美滋滋啊！他们也经常参与残疾儿童的慈善活动，他们的故事激励着每一个人，这使他们成为了社区内耳熟能详的一对母女。在别人看来，迪迪就是那个受人爱戴、令人敬佩的模范母亲，但没有人知道，这一切其实都是装出来的。吉普赛出生时很健康，并没有病，而他的父亲也不是酗酒吸毒者。父母离婚的原因仅仅是因为父亲不再爱母亲呢。离婚后，父亲每个月都会给母亲1200元的子女抚养费，但母亲一直隐瞒这个情况，她一直在编故事。当吉普赛3个月大时，母亲怀疑他有睡眠呼吸暂停症，因为他在晚上睡觉时会偶尔停止呼吸。母亲带他去看医生，但医生经过多项检测后都找不到原因，这导致母亲萌生了一个根深蒂固的观念：吉普赛是一个体弱多病的孩子。他认为这一切都是染色体缺陷导致的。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，母亲彻底魔怔了。在吉普赛7岁时，他骑祖父的摩托车摔伤了，经过简单治疗后很快痊愈，但母亲却声称，如果想要再次行走的话，就需要进行多次手术。他给吉普赛准备了一张轮椅，从此后女儿就一直坐在轮椅上了。后来母亲找医生说，女儿每隔几个月就会癫痫发作，让医生开一些癫痫药给她。然后他又跟其他医生说，女儿有肌肉萎缩症、眼睛视力不佳、耳朵易感染等等。医生们听完后，甚至还给她做了手术，为了防止耳朵受感染，给她的耳道内植入了管子，还说她的牙齿腐烂，把她的全部牙齿拔掉了，只能戴假牙。她肚子上的人工胃食管也是手术后留下的。母亲还经常给她剃光头，让她看起来像做完化疗秃头的样子。另外还伪造她的出生和年龄。当吉普赛19岁时，母亲说她只有15岁，因为母亲曾经当过护士助理，
所以他懂得很多专业术语来说服医生。久而久之，身体健康的吉普赛反复遭到侵蚀和伤害，最终没病的他被迫成为了一个患有白血病、癫痫、哮喘和肌肉萎缩症的重症病人。吉普赛的父亲后来说，自从母亲开始撒谎后，他就开始深陷其中。当他陷得越来越深，无法自拔后，必须用一个谎言来掩盖另一个谎言，这就是他的生活方式。在如此重的疾病面前，母亲自然也没让他去上学，这其实是为了孤立吉普赛，以进一步对他进行虐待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没有病例证明医生会相信母亲说的话呢？其中一个原因是在被飓风袭击过后，母亲声称病例被洪水冲走了。还有就是母亲从来不会去看那些质疑她女儿疾病的医生。曾经有一位儿科医生对吉普赛做过全面体检，发现他没有任何问题。后来母亲就再也没有联系过这位医生了。另外，由于吉普赛从小受母亲照顾，他担心伤害母亲的感情，所以从不对此产生怀疑。反正母亲叫他怎么做他就怎么做。不过随着年龄成长，他发现自己其实是可以站立、可以行走的。有一次，他逃离了母亲，用双脚走到邻居家门口，请求搭车去医院。但被母亲发现后，很快就制止了他，说他是被疾病扰乱了精神。差不多从这时候开始，吉普赛意识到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多疾病。所以为什么母亲要这么做呢？一些医生认为他可能患有代理型蒙乔森综合症，这是一种精神障碍，主要影响看护人，比如母亲。他们会认为儿女患有某种疾病，并试图通过夸大症状的方式来寻求医疗同情和关注，甚至会做出对应的医疗行为来使症状恶化。吉普赛的母亲显然符合这种情况，但要注意这经常会跟装病混淆。患有此病的人是不渴望获得物质利益的，但如果是为了获得利益而装病的话，这就不是精神病了，而是诈骗。随着吉普赛年龄的成长，他开始春心荡漾了。2011年，吉普赛在网上认识了一个男人，然后趁着邻居带他去参观科幻大会的时候，跟这个男人见了面。但不幸的是，这被母亲逮个正着。母亲声称吉普赛是未成年人，让他赶紧爬，并没有打消他结交朋友的欲望。吉普赛也通过邻居的帮助，在深夜偷偷网上冲浪。2012年，21岁的吉普赛在基督教单身网站上再次认识了一个男孩，叫尼克。他们俩都是天主教徒，而且尼克不介意他坐在轮椅上。他很快爱上了这个男孩，打算以后嫁给他，甚至还为孩子想好了名字。但他知道母亲不允许他约会，所以他一直以来都跟男友秘密联系。网恋了2年后，吉普赛想出了一个计划，让自己的母亲在电影院假装偶然遇到尼克，两人穿着情侣服，借此向母亲公开他们的关系。然而这个计划并没有征服母亲，母亲对尼克表现出了不屑和怨恨，命令吉普赛不准接近他。即便这样，吉普赛仍然在网上偷偷跟尼克保持着联系。他把母亲对自己的种种虐待行为都告诉了男友，而她的男友是一个十分冲动鲁莽的人。尼克曾经给吉普赛发过信息：“亲爱的，你忘了我是无情的吗？我对他的仇恨会迫使他死去。”而吉普赛也曾告诉过男友，他想杀了母亲，只有这样他们才能在一起。最终他们达成了一致，一同协商了弑母的计划。实际上除此之外，吉普赛还想过另一个计划，就是跟男友人体连结使自己怀孕，这样母亲就不得不同意他们在一起了。不过尼克从未对该计划进行过回应。2015年6月12日夜晚，吉普赛趁着母亲熟睡时，把尼克邀请到家里，带了手套、胶带和一把刀。男友悄悄溜进房间，母亲被男友刺杀时，吉普赛在浴室里捂住耳朵，假装没听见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就是杀死母亲后进行了人体连结。是妈妈说的，哪个是？可以看出来男友的心理是有点问题的。事后也证明他患有人格障碍和自闭症。不过这样做不就相当于把2个计划都实现了吗？年接完后，他们从保险箱拿了$4000逃走了，打算开启新生活。而 Facebook 上的那2段发言，其实是吉普赛跟男友商量，只是他们没想到，警方可以很容易找到他们在网上留下的信息。案件发生后，警方通过尼克 Facebook 的 IP 地址找到了他的住所。当警察进入他的住宅时，2人很快就投降了。尼克说：“我完成了这个计划，因为我想保护吉普赛，并将他从母亲手中解救出来。”随后2人因涉嫌谋杀罪被逮捕。警方经过多方面的调查后，才发现事情并没有想的那么简单。吉普赛从出生起就没有患病，而他的母亲一直强迫他装病，利用身心虐待来控制他。事情的真相被曝光后，立刻引爆了米国互联网。那些曾经帮助过吉普赛母亲的人惊讶地发现，他们都是大冤种，都被骗了。很多网友开始对这位饱受母亲虐待的女儿感到同情。不过，这并不意味着他不用对这起谋杀案负责。根据当地的法律，1级谋杀罪是要被判处死刑或无期徒刑的。但检察官认为该案件非同寻常，最后经过协商，吉普赛被判处2级谋杀罪，
给了最低刑期10年，而尼克被判处1级谋杀罪，终身监禁，不得假释。对于吉普赛而言，这是惩罚吗？不，这是另外一种解脱。大多数犯人在监狱里体重会降低，因为伙食变差了。但相反，吉普赛入狱后体重反而胖了13斤，可想而知他跟母亲生活期间身体状况有多差。吉普赛说，在监狱里生活比跟母亲住在一起自由多了。一些人曾经质问过他，既然你可以走路，为什么不在公共场合站起来揭穿母亲的谎言呢？他表示，我已经习惯于认为没有人会相信我了，我害怕，我不知道母亲会怎么做，我没有人可以相信。对于弑母，他说，这不是一个女孩和男友一起谋杀她母亲的故事，而是一个女孩想要逃离母亲虐待的故事。这件事让她变得更坚强了。对于改思想，曾经有人说这是母亲扭曲的爱导致的。但我觉得这不是爱。如果爱一个人是以让对方持续受伤的方式进行的话，这就是伤害。他母亲就是个神经病，是他扭曲的心理导致了对女儿的虐待控制，而不是爱。这种人我觉得在你们身边应该也有不少，可能没那么极端，但他们的心理是一样的。如果你也见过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遇到的疯批怪事。好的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赞关注，熄灯看片不迷路。这里是你的男朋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可是学不一时间。